大象的专属摄影师，云南森林消防总队拍摄大象团队，欢迎你们！自从去年3月份开始，这群野象就开始了北上的征程。在路上，他们甚至还诞下了一头小象宝宝。这头小象自从出生就开始跟着家人长途旅行。我们24小时监测大象位置，为的是更好地保护人民生命财产安全。但是万万没想到，这群大象却因为我们的镜头成了全民的网红。大象去哪儿了？成为全世界网民关注的焦点。我听说您为了追象，这1个月瘦了10斤呢。对，因为大象它是夜里边走，刚才我们看到我们的队员经常都是一个机组飞行的时候，只能休息3到5个小时，就跟着象群半夜只能是白天休息。明白。但是我的话，我又作为这个监测管理人员的话，我白天的时候，大象休息的时候，我还得在上班。对，然后夜里大象走路的时候，他得跟着跑，所以瘦了这1个月，瘦了10斤。第一次遇到象群的时候，迎面而来，什么感觉？当时我们是在转场的路上，然后就在公路上碰见了大象，是第一次。象群过来了，面对我们只有10米的距离。我们当时第一次看见大象，心里边还是有点紧张的。当然。然后我们就把车窗摇上，把车的火熄了，然后静静地看着大象在我们前边庞然大物在我们前边通过。我们还在我们的监测下来看到非常有趣的一幕，就是大象呢，它会用鼻子吸的这些泥土，然后往它的身上就是往身上喷，对，就是像我们人涂防晒霜一样，对，就是因为太阳比较毒，辣的时候，它就会往身上喷泥土，防晒。对，防晒，还有就是防止蚊虫的叮咬这一方面。哇，好有意思！大象也涂防晒霜。我们在有一次这个监测画面中，有一只成年象，它走着的时候可能觉得无聊，它从它的一个草丛里拔了一个草，戴到了自己头上，就像一个农民伯伯，他戴了一顶草帽，悠然自得的上着他的步，真的是非常可爱。